哎，大哥，你怎么扛这箱子啊？哎，这样多好。哦，对对对对，吃吧吃吧，兄弟吃。哦，对了，还有个菜，等一下，来喽。怎么了，表弟，愁眉苦脸的？来，养条鱼，不吃不喝，愁死我。我看看，鱼怎么能这么样呢？哎呀，你这个不能这样弄。那怎么样？你得给他筷子。哎呦我的妈！表弟，吃鱼啊。这一生，兄弟只要一条心。